淘淘想吃烤羊肉肠了，这是昨天煮的羊肉肠，现在切好了，给它烤着吃。再来点辣椒，放点油。淘淘，我给你多加点羊肉肠，多吃肉。我多吃蔬菜。儿子是妈妈的小鸡。淘淘，肉肠加热好了，放点烧烤调料。哎呀，这绝了，没谁了。淘淘，吃烧烤，需要点啥呢？带劲的。绝了，吃吧。淘淘，我们的肉肠是羊的肥肠里面关的是羊肉嘛，所以呢，这个肉肠里面就有肥肉，这样烤着吃香啊，是吧？好吃，太好吃了。多吃多吃。我们这个盘里也没放什么油，不多放的油，但是这烤好了，这个羊肉肠里面的油也在这都烤出来了，太香了。